去把衣服洗了。什么？去把衣服洗了。你啊，没有我一件衣服，叫我洗什么衣服呢？哦，就得有你衣服你才能洗。那我天天给你洗衣服，怎么说呢？我就不洗啊，去洗。今天你必须给我洗。我比我拿去洗。也没有我衣服，我凭什么洗啊？那从今以后你自己洗你自己衣服行不行？来，跟你在一起这么多，你洗过几次衣服？你就会这样了，你就会这样了。去洗，快点了，你手机冷。冰2天怎么洗呀？上面有洗衣机，我都弄好了，去洗，快点，你快点去洗。啊，没有你衣服你就不洗呀？去洗，快点。没有我一件衣服叫我洗呢，烦死了！没有我一件衣服叫我洗衣服。烦死了！洗衣粉你好，阿宇啊，阿宇，洗衣粉呢？李大宇，我掀你耳朵呢。洗衣粉哦，你别笑。找洗衣粉哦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李大宇是嫌你没有人听是不是？啊，是不是的？我真服了，洗不洗的？李大宇不理我似的，是不是不理我？好，确定了哈，不理我似的哈，确定了哈。别不要洗。妈，是你病啊？那我嫌你的不理我呢？哎，洗个衣服你嫌什么那个如何？洗衣粉呢？自己不能找啊？找不着还是找了？找不着。你脑子是有病，天天你啊！哎，叫你干点可能费多劲呢。快点走，快点走，往哪里走啊？这好好洗给你闹孩子，你说你哈？不行，你是神经病，问你脑受病啊？我找洗衣粉找不着，那怪谁呀？啊？哎，你不好好洗洗给你弄，玻璃都，你看瞅瞅，你今天必须给我洗了，我都不洗。叫你干点可能费多劲，离你那天不爱让你心里是难受你哈。洗，别逼我洗，洗，扶起来，快点，我按办正的，快扶。你看这个，你看你个败家子，你个败家子，老板正，好好一个洗给你弄嗨了。洗，再把衣服洗干干净净的。你再给我拍一下，我来把你弄死后。洗，那我没有洗衣粉我都敢洗。没有洗衣粉不能找啊！你没有说啊，不能找啊！叫你洗个衣，是不是在这找我？快点洗！没有洗衣粉怎么洗呀？我就不洗。